我们进入了一个幽灵，好像是一个幽灵的家。前面的人有一点点近，再丢香蕉皮的话，就可以丢到别人的头，丢到别人的头的话，他也会滑到。如果靠太旁边的话，旁边有花的话，有可能就会被他眼咬到，被他咬到的话，就会停止一下下。有一个东西很特别，可以出现不同的道具，不同的道具呢，就可以丢不同的东西。只有蘑菇是喷射器，所以我们不能丢。如果有自己的三个道具围绕着自己的话，有可能别人丢你。丢不到，因为呢，那一个道具就会帮您保护。这样的话，虽然那个道具会不见，不过呢，还是没有被射到。你要射别人的话，你要先瞄准看看要射谁。如果没有瞄准好再射的话，就射不到了。像这一种亮亮的光道，就可以快速的跑，所以跑到这一个光道是很厉害的一种。